国第十行星演唱会上，已经是公开情侣档的阿信和菲儿带来一首男女对唱情歌，在蓝色灯光衬托的舞台上，听起来格外浪漫动人。第一次站上新加坡的舞台，为了给当地歌迷不一样的视觉感受，菲儿还穿上白色摇滚风的洋装，罕见的露出她修长的美腿。只不过据说原先还打算营造出爆乳的效果，但是却被阿契挡了下来，害得观众没有眼福。抒情一会儿狂野的曲风，有时菲儿还会摆出娇媚的姿态，或是换上充满民俗色彩的造型，都相当令人惊艳。最后特别嘉宾萧敬腾和菲儿合唱的 We Will Rock You 更将演唱会的气氛带到最高潮。演唱会就这样，好歌一首接一首，也画下了完美的 ending。